好，嘿，大家好，就是刚刚换了一下装的，那爱好有一定有，那爱好有咪啥那爱，有咪啥那爱，有一定有阿咪是阿子放甘咪，只个啷个古，有拉芬吉啦，有古吉啦。刚刚是用阿美语的开场跟大家打招呼，那这是阿美语平常大家比较常听到的。那我是小谢，然后我是汉人，那我的族语名字是噶浪，然后他是拉菲，那他们两位都是原住民，他是维廷。那等一下呢，就是我们全程会用阿美报报，但是我们上面会是双语的投影片，那先请入座。等我一下哦。那这是大纲，OK。Tidinu amis athmak duna lima 啊，弥合杂案，就是第一块是我们会分享，阿美蒙点专案历经5年的事件。那这部分维婷会分享，五八杂 uf nu finalan duna tidin 族人的回馈这块我会分享。masaman an duku igor athmak hokia。这是下一个阶段会是什么？那这边是 Lafin 会分享。好，那等一下我们就从维婷先开始，那接下来就会用全程主语跟大家报告。来吼，吉西古嘎古。那我们现在开始呢，就会用阿美语介绍。那我们会讲慢一点点，因为怕大家会听不太懂。那现在我们要介绍的是那个乌吉丁努阿米斯尔德麦克杜尼里马尔米赫扎安。Sakamudberg, Iliahnu, Haksong, Bigagian, Ji Busigu, Misa Dabangai, Madaya, Du, Misa Dabangu, the Merk Nuni Jidin。那我们其实是在那个缘起的时候是由那个喵司机，我们是叫他补习，补习是猫的意思。然后他开始发起这个阿美语盟点，然后再征求就是大家来协助我们，就是用就是科技让我们的语言可以在不同的地方存活。有萨巴丹有菲娜娜，有阿凡布西啊吉点伊，在爱古爱古达哈比亚奈努欧西啊，有菲娜娜马巴巴兰吉达。就我们就从方明音的字典开始，因为它是可以无偿授权的。Giz it yo migel mi yo mai gulai no nia himiwi i lalau no midi dai i ila satu ku izab no finalau sa aluma satu ku mizam no nai mani kumubida sa ila ku sibe habibi ngau tu Blue sky, i delik nu libung. Jik jik han gula delik a bagahazaza zai a sadok. U finalan gu mi bada gangai du ni de mek. 我们就因为学运的关系，然后让大家开始就是学习参与，然后在53个小时之内就是完成辨识。I delia ni ma a bulu ila gu dulu gu duki da。来现在上来古尼大亚，有米扎嘎斯盖阿迪勒伊马拉代杜古尼马阿巴德，有比斯埃杜达赫比亚埃努古比维达，马拉希在杜米萨埃古嘎萨萨利萨利阿比基林麦努吉甸努阿米斯。巴哈扎扎，巴哈扎扎，这埃含米迪勒米斯尔杜马达杜让埃含努蒙点啊，里嘎嘎歪吉布西阿吉拉宾古米斯尔埃啥这扎这埃含埃拉啊米哈扎尔吉古杰森。巴哈扎扎扎埃乌法洛古比哈和吉安。那有更方便的查询方式吗？伊拉胡古达达哈鲁达莱伊比基里曼哈吉亚，伊拉胡乌蒙点啊拉蒂古歪古萨比萨鲁
读努几点努阿米斯阿 A P P。乌嘎萨杜达玛安努尼几点努阿米斯伊。马拉阿刚阿埃阿布鲁恩伊苏金努嘎鲁丹教。伊迪拉霍阿阿歪乌古嘎尔莫代阿米萨盖杜嘎萨舍列努古米比乌达。伊迪拉萨伊阿尼亚鲁扎埃古埃胡布苏洛夫努苏基杜马阿马安。然后开始之后，我们在想要不要有 logo。乌吉甸努阿米萨鲁古。有伊拉萨杜古嘎萨萨里埃阿杜 A P P E。阿乌亚奈哈古米亚安古努蒙甸阿 logo。伊迪里杜古比吉林杜吉当恩埃阿米桑埃杜哈努阿米山阿 logo。伊迪尼杜古马萨德杜古阿米山阿 logo。那再来就是我们请那个蔡中涵博士贡献字典。苏瓦伦吉在中涵哈嘎西巴比拜尼杜尼尼亚阿祭奠。伊迪拉呼马萨基里基麦嘎米杜妈咪比奈杜祭奠。阿瓦阿外古米海亚巴嘎整个基杜吉蔡中涵伊。当苏萨阿米海亚杜米萨阿埃宁格拉阿祭奠。乌尼尼伊吉萨法外杜古摩尔德阿米哈扎安阿米萨埃伊拉呼古尼尼伊达达拉呼达埃杜古米哈达达阿麦。但是又有一个新的挑战是，这是 PDF 档。米嘎维里莱米米阿外和古鲁马阿拉比弗德恩，五米巴法里奈尼蔡中涵一五 PDF。再来就是我们的蒙点架构，米沙法尔祖后阿米沙哈勒德勒登杜马达达图埃杜尼祭奠努阿米斯。阿瓦阿瓦歪古里马瑙努布西山伊迪拉伊杜沙伯德伊拉古沙法尔嫩米赫泽安马达希丹努居林维沙奥布吉嘎朗马拉嘎布特马尼嘎布特杜吉嘎朗杜尼泽方伊米沙法尔呼米沙哈哈米沙哈哈登杜勒杜嘎瓦努纳祭奠乌萨嘎勒德埃阿达亚伊乌萨比巴伊泽劳杜比吉林埃阿丹嫩努古尼比外乌萨比冈埃杜努苏瓦努阿米斯米萨达班杜吉拉芬阿吉嘎朗阿吉西古尔米沙埃杜泽在乌巴比苏恩巴赫德马安杜苏瓦努阿米斯。然后当初只有我跟那个喵司机会讲，其实那个现在在我们会我们现在坐着的只有我会讲，然后其实拉宾跟嘎朗是后面学的。阿亚伊迪拉萨杜吉布西阿吉西古古马法纳埃杜苏瓦努阿米斯。吉拉芬阿吉嘎朗扎埃古哈古万古嘎法纳埃亚伊拉伊古尔杜伊马里弗特努尼扬古比利弗登杜苏瓦努萨瓦歪达德鲁埃阿努德法米利弗嘎米杜达嘎拉歪阿马里弗登努苏瓦伊来古比哈达达曼杜尼哈伊杜沙伯德伊拉古沙法伊比杜米哈扎安萨嘎里马弗拉伊拉吉新红巴菲雷杜萨比萨埃杜巴达德古埃努尼海拉勒古代努康普达伊达伊拉萨杜古你好努祭奠。
I dosa bedek ila dosa fabida mihazaan misatapan sanu amis pakimek ta mikikai mafanai bikakniyai i sunuanu amis。后来我们就开始在黑客中开始教大家讲那个主语了。Faluhai aui laleguk i dosa bedek ila gus safau bidu mihazaan i haksong a saubu ila gun nani miendian damjau mibala huji du faluhai aau laleguk nigai lai man manigawai hukami u mamilah ji du i awa-awai demek zahu gamin du bidayanu computer。 我们后面的 computer 就是 computer。 i du sa badak ila gu sabah falu mihaza ain sabah sadabian gami bishfanai du faluhai dilik ta manga ainu mika budai mihadada danan falu ai huku misa basifanaan niyan duna bina bina mahazan i basada pangai nu ayau amihazai ji zai zong han hagashi gu mifali zai du malatzai i misa falu zuan nu taiwan sain asnuan nu zongtong ila ai guni gulu gidaki ila ai guni kasasiluma a fanatzalai nu yuanzumin dadai nialai kami du bigugan ni jiho。Una data bangai aligot nu yuanzumin i malahatzai i dusa badak ila guni lima mihatze。 Nigawali ta'ai galunan gu mafana'ai dunini aligot。 Legalen niyan gu alumanai damjau babi asib duniligot misanu amis。ji zai zong han hakashi gu banai duni amis a dadabangai ligas nu yuanzumin。 Una jidian i lafifasai gu duku sebat aonan gu dilit mabadunga laai hadu dusa abadag du ikuh。 参考词原本只有四，现在就会变成最后的，就是变成同根参减。呀，马萨达邦埃和米萨埃杜尼吉点一，乌呀比巴萨提利安提利一，乌兰乌米拉尼埃萨奈阿尼尼吉杜奥吉杜奥杜米拉扎莱阿杜米萨达提利。Ji kalang kaku, u baca uf nu finalan tu na jitin. Sakazai a bivaca uf nu finalan. Misa fangzau tu pikiriman a kasasusu. Baca lay hananai i kapin nu kunu kuna jitin nu amis。这边先讲一下，改宾是汉语的介字，这个改变汉语介字官兵来代称当国语。Niga wila u sanu loma ai gu bidilis nu amis a suwao ula gu sakaza ai ga tesok a mahela gu migidimen jikalang gu baka hakla tengai tu tatapangang atidis atu lamit nutidis ila gu kunini i tangsor sanai guSana itu mahela ku mata tu sungai didis. Sakatusa
ปิปันจะอุฟนูเฟียวลันปัตุงานเล่นคูตุนูกับปินสุวาตุยามิกิลิมันติดิสวันนี้เฮาอีปัลลูปัลลูเอ็นอีปิกิลิมันกูสุวาหนูอามิสตุนูกับปินอีจะไอ้หูกับฟันหน้าอูมาอันติดิสคุณนี้มาฟังดิสตุกูปิกิลิมันละลันอีฮัตตาตุซาสนัยตุมามันมันกูสุวาหนูอามิสตุกับปินตัสซาลาโฮสายาตุTo over the night to semak nushifu, i to sa petek ilaku sefal sepat ad mihozaan. 这边提一下，就是这是2014，但是它很麻烦，它要用2000+14来写，所以会非常的长。Awa ai hu gunu amis a jidin nu 圆明会 ，to igor nu to nga to ngao sanai to sefal enen a.Mina zasan ajitin, jini haai tu guna ajitin. Kasasi luma nu ajitin nu amis atu sifu. Ajitin nu amis atau ajitin nu yuanmin hui i computer 线上词典. Asihayai kutiris, unu kabulu ngan ajaku asihayai.U computer kusa pihatatanam, u hiyah ku misolutai tu niha. Kahenai a misafaloh, u dayau ku bidal lawan, saai ka kapingan ku bisafalohan. Ilaai ku tangso suwau nu kapin.Awai.但我刚好被挡住哦。比伊尼恩古吉玛吉玛阿当早，比伊法鲁祖萨阿比伊尼杜尼哈拉登岸Awai。开放原始码是特别请老师去翻译的，对，就是它是就像刚阿华讲的新造字，我们新造这个。就是意思来把它翻译出来。在爱嘎阿松杜妈妈打药 ，app 把着那三奈杜。在爱嘎沙发罗汉古 app， 拉兰汉那奈古努 Google。我 iOS 沙杜马拉拉奈努 App Store。我沙比松尼亚，沙阿西在三奈杜古卡萨西迪基，卡萨西。Kasa kiri kitin nu komputer, bahan-han sahu a misafaloh tu app. UPWA satu ku sabibalat litin tu app, tasa mialai ji BDI. Ila tu ku romias u kutriwa siwa ku sabiliyau a pasasak. Okay. U ikula a lemak.Nu jidin nu amis. Misulan milu yau tu js cs html. Adihai ku bilitung jua tu hacker song tu sihu ku nu ku bikom computer mi badan. Misalan.Misalnya tu alilin nuna jidin, mibalin tu misal culap dailin nanu jidin ta malai ni cai zonghan midinlin, misalnya tu bidin kan.沙卡只在德里努达巴人嫩阿法瓦汉，伊拉杜米萨斯金杜法尔海拉尔古尼拉瓦兰，马萨是兰古 JSCS HTML 乌拉萨卡米拉
yam wu a midalen tu taha binan an a fa wan han ma su ji lam gu ni nin tu ba zan er long han tu nanan ila gu balafanan manu tu taham binan an sa sin a tu mi fu he zi ai a di nin saka tu sa a dai lan nu ha ba tu ha ba nen nen a fa wa han sa fa an han za an nu gu p w a a de men ji du man tu nen en sa fan er hen tu a mi sa nen gu enjoy an iOS mi la song tu la han nu mi ba deng nen a ni han na wei han nin a nu de nen fen gu gu men bi yo computer za yao ai de nen su sa ma de nen gu nin hai wu din nao gu sa yi zi zai hu yi la gu nen nen yi lan wu lu ma a han hao wu su wa nu ga sai ga xin san an lu ma lu ma a fi na zan an lan a du zi zai gu Babinan ku daman nau a fin zan lan Lui man lan tu minen zun a misan lan Tu dahan benen a sa fan wan Nu ga biu tam Manan yin man han han a fan nan zan Tu malun i piu ta PDF Gu i a li lin nu chi din Mampanan a dan inan ku ni poli kwan pasi kwan a tu yuan ming hui a ji din i da a di han ku bi nen hen a ji din. Hai lai. Hao. Hao. Na 谢谢大家听完，就是我们用主语报告。那我想要先邀请一位我们的特别来宾，就是我们刚刚在前面提到的蔡宗涵老师。老师，你可以来上来。那老师今年已经77岁，老师刚好今天我们台下的提问里面有一题，也可以请老师回答。那我想要先请老师可以阿妹跟大家打个招呼，然后。大家刚刚的提问是很多语言文化交流的时候会受到其他文化影响，他想知道阿美受到其他文化影响的一些案例，像是受到什么语言的影响比较大。对，那可以请老师。我也好嘛，不容易是福禄在中韩家国，但是妈妈刚才你那么巴掌，阿美上阿土吉丁诺阿美斯，刚刚那个问题吗？因为原住民本来他就没有字，没有文字，所以在创造这个文字的时候，就会引用、借用很多的外来语比较多。比如说，这个损失，损失，我们现在已经惯用说马西本，其实那个熊本原来是台语过来的，熊本，所以损本，所以我们现在已经习惯了，一直以为那是我们自己的语言，所以这个影响就会很大。那现在。又碰到闽南语的这个一样的状况，闽南语已经很辛苦了，我们这个原住民要更辛苦，所以要向大家多多支援。那可以补充一下，就是其实因为有经过日治时期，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其实里面有很多字的介字是日语介字，所以其实最大里电是西电里电其实各有形系，他们这种其实都是借用来的。那甚至像学生现在会讲西度，其实以前的阿美族语用的是米祖萨塞，就是祖萨斯是学祖萨斯是书本，用米祖萨塞来指学生。
可是现在为了简短方便，可能就会用西度。所以问问题的朋友说的没错，他是确实受到外来文化影响是蛮大的。那第二个问题是，原住民族有这么多语言，还有什么工作可以，就是还有很多工作可以做，就是这个可以请拉宾说一下。就是因为其实原住民族现在有16族42个方言别，对，那各个方言别遇到的状况不太一样，不过我觉得你可以先稍微讲一下，就是各族。哦，也可以啊，老师你要你先讲一下，我再补充。对，那原住民的话，其实我们现在在做这个的话，就是其实是我们是以就是一个可以记录的方式，就是尽量能够让就是族语能够去保存下来。譬如说我们现在就是其实我们除了那个蔡宗翰老师的那个字典以外，我们还有方明英，然后我们还有潘世光神父，然后之后应该还会有其他，就是我们有一些其他要洽谈的字典。所以的话，如果因为我们现在能力真的不足，如果有一些可以帮忙的能力的话，其实会对我们来讲会有比较大的帮助。其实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先把阿美的盲点那个样子先做出来架构，然后将来16组我们就把它套进去。我们现在比较急迫只有两件事而已，一个是把语言留下来，另外一个就是训练会说的人，因为语言不说他就没有生命的，所以我觉得这两件事情是我们比较急迫的工作。好，那除此之外呢，因为今天特别穿了族服上台，我剩下两三分钟的时间，想说可以跟大家就是讲一下，我们稍微介绍一下我们族服。那站起来好了，老师，那你先就是先请老师回去。对，谢谢老师。那可以看到，其实男生通常会穿的是像我跟拉宾这样子。那其实好，我先快速一下。对，好。那其实就是夏天很热，我们平常男生是上半身是不会穿衣服的，因为这个穿族服的时候通常是七八月这样子，然后女生就会比较华丽。那维婷这边就是他们会比较熟，因为我是汉人，他们原住民其实比较熟自己的文化，给他们来分享。大家好，我先介绍一下，我现在穿的这个其实是我们花莲系统的，就是我们讲的北部阿美或是台巴朗系统的。那像那个台东，大家现在比较常看到会是都兰，他们是会有披肩，然后他们是以白色系为主。那像拉菲他们这个系统，它其实还是以中部阿美为主，因为中部阿美其实因为氏族比较少了，所以他们其实像这边的话，如果是以北部阿美或者是以南部阿美，其实这边都还是会有就是衣服去显现出来，就是我们是哪一个家族的人。那其实以前我们这些衣服都叫做盛装，因为我们以前不会穿着这样子工作，但是因为为了观光化，还有就是因为日本政府来的时候，然后让我们的衣服变得比较华丽。那最重要是我们的情人带，其实可以从情人带里面看得出来你是哪一个系统的阿美族，因为像我们穿的一定就是比较是重古或者是北边系统的，因为我们的情人带就会是方的。那如果是像那个蔡宗翰老师他们的那个海岸系统的，他们的槟榔带就会是像船的样子。对，那你可以稍微介绍一下。好，那我再跟大家补充一下，就是说，就是因为我们那个阿美族，它有分，就是比较明显，就是它有海岸跟那个纵谷，然后你会看到他们的，其实它服装虽然是造型上差不多，但是它会有一些意象不同。像纵谷的话，它就是会在于，就是它会利用它附近的山林产物，然后在那个海岸的话，它就会变得有一些海上的意象，譬如它会有一些比较飘逸的那些象征性的那个服装在上面。以上。好，那今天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对，阿来阿来。